利用十字交乘法做因式分解的过程，然后问你甲乙丙丁。好，那接下来的部分这个5呢，你就先看它只能拆1乘以5啊，没有别的选项。那要么就是上面是1，下面是5，要么就是上面是5，下面是1。好，那这种东西就是需要尝试一下，尝试一下。那因为13是负的嘛，所以代表你一定要负，你一定要负，所以等一下呢，这些都是负的。好，不行。好，所以很明显的呢，这一组是不行的哦。这个是负5，这个是负1，因为交叉相乘是-10减那个好，这是-10，这是-3。好，那你要注意哦，这一题很坏哦，他在这里故意塞一个减号哦，因为他会认为你可能会觉得说啊，就全部相加，5加1是6，6加3就写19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呢是-5。好，乙的部分是有确定的，它是减-1，那后面2个是相加，就是减13，我直接算，这合起来是加的，所以是-4，所以是-17。好，那这里就讲解到这里结束。